掉。差小，不会是差啊？果然不行。这个就不行了。哇，GG，能往下一格哎。那就东西打到往内丢吧，不然怎么办？这样摔不死哎、欸。哎、欸，你哪来的？多分享一下啊！我哪知道我 OBS 刚好没关。哇，GG！我去。看一个东西，看可不可以用。可以用的话，我就是拿来用。哎、欸，这哪里？哇塞！哦，我是想看看，这个踩上去他们会死吗？对不对？我是要知道这个下面放漏斗会有用吗？哎、欸、有哎、欸，那我用烧的就好啦。干了。好，我靠，怎么按到这个？看一下那怎么合、哦，萤火怎么合啊？萤火，木棒、煤炭。三个煤炭，一个木棒，三个，九个原木，
原木插一个，插一株，过来，让我砍。在喝什么？啊！等下是个小小的工程呢，会有点危险呢，可能会死人呢。Go go go！ 啊，白痴哦，应该完蛋了。我是要先这样子的啦，没用好。其实不知道这样有没有用欸，好紧张哦。好紧张哦，失败我就哭了欸。能怪多少啊？五十几只怪了欸。哇，我好聪明！我也太聪明了吧！欸，真的有点爽欸，刚刚那个。好啦，这样就不用怕。哎，欸，唱片！其实我刚刚有想到啊，因为刚摔下来的苦力怕血量有点少。好的，我们成功了。爸妈
应该啦。然后我想把中间，等一下哦，一二三不够。我想做一件事情，果然他会喝抗火药水，然后你等一下，我去做个实践来料理你。没有，因为我就是怕蜘蛛卡在那边不动。要死了！等一下啦。所以这个小鸡跑得出来哦。不会啊，等一下我去旁边用个草皮救一堆小鸡啦，没事啦。
我不是麦块新手。公放里面吧。哎，苏某，喷出来，虽然没什么影响，然后就带走带走。虽然凋零花会比较好啦，凋零花。至少那个喝看我药水没有用啊。啊，再来嘞！哦，我们现在挖石头吧。又要今天下午的 GIF 了欸。烤熟的腐肉，我不知道欸。我们是也可以引个村民僵尸啊。好闷哦，村民僵尸下也是死啊，算了。等下该怎么办哦？我们不一样，不是啊。我们先。继续用点建材，不然这样子树苗会越挖越少。好啦，再来就是挂网时间。哦，太多了，二三。OK， 好的，橡皮筋准备好。
那我们挖完这个吧，这几个稿子挖完之后，我们去盖那个伐木场。好，橡皮筋，准备，等，上膛。啊！烦呢、欸，真的是。喂！哦，不行，选项，按键设定，攻击，好了，我只好用在键盘上了。可是就是卡一卡，卡到一半它会弹起来，不好卡。下午就是看着看着对手，那我们来聊天嘛。你要给我机会啊！